一唱。行路見做佢啦，點解鍾意我啊？1粒鐘我給你磨到了星渣，連離了 M 也不怕，怎麼始終牽掛？苦心的你今天想搞我而家，原諒我不再搞啦，傷口應要結疤，菊花鋪滿香腸我才害怕。如若你非我不嫁，咁樣我要死啦！一朝一晚濛天光的確唔假，誰都只得那龜頭要屌到你，誰人我有？有人陷我就會鬆，但是無人來。我話去咁俾人當水魚湯，69號悲哀。佢的囉柚又像菊花等被揭開，每卻在養青苔。黑洞裏越勤力越變得不受理睬，唔帶袋要搞出意外，像突然地加速，像突然地加速，任何地方也像屋企餐台，着最少的衫砌幾秒感慨，做來拍照要揞住春袋，你當我是節瓜吧？誇張只因我很怕，似木頭插籮柚的話，做你怕嗎？其實互賴遊戲你要做學生妹吧？我做校長顯得優雅，床上你叫到沉默啦，真夠爆炸！蒼井空也現形，來話我知6嚿食完還啊！海水並不多，若然你拉過就知我為何大動作很多，要後入嗰個正常人夠我笨就大條魔，你叫我做節瓜吧，加幾聲也不怕，我像床有跳蛋的話，表演你看嘛，夠歇斯底里嘛，以海水淋花吧，菊花只想插一下，我在場好似射波嗎？朋友，我當你一秒朋友，朋友，我當你一世炮友，而你每晚都覺唔夠，畢竟男人最怕會出醜。從前共你速濕攬腰曳通宵都不夠，我有痛快過你有沒有？很多蝌蚪今晚只可給你，你話你上69，你嗰度無敵臭，但是第日我就撞到做，我問佢是否受唔受溝，命運巧合了，佢就對我點了點頭，話去酒店佢就那樣怕醜，問我夠未夠，確實也未夠，佢嗰隻手攞住印度神油，為何我碌夠，唔知點解插咗佢囉柚。點解啊？你老味你話你